你好，欢迎收看8月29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吕慧。位在美仑地区永兴路上的龙凤公园，近期将南侧栏杆全部汰换，并且修缮了北侧一座木质平台。厂商29号报请竣工，市长魏家贤协同了工程队长余世伦到场会勘。至于北侧栏杆何时可以汰换，市长表示说会在争取经费，希望在年底前可以完成。位在于花莲市美仑地区永兴路上的龙凤公园，是不少当地居民散步休闲的舒压场所。在公园的两端，除了有知名石雕艺术大师杨英峰所创作的龙凤意象石雕作品，运动设备也相当齐全。花莲市公所为了提供市民更安全的活动空间，近期也将南侧栏杆全面汰换，并修缮了北侧一座木质平台。厂商在29号报请竣工，市长魏家贤也特别协同工程队长余世伦到场会勘。那在龙凤公园的部分，那有民众跟民代的部分有一直在反映相关的一个护栏的部分，所以我们在这次护栏的经费里面，我们预编了相关的费用，但是由于铁价大涨，那我们也是现阶段一个阶段一个阶段来做相关的一个处理。那我们先把我们龙凤公园一侧的部分来做相关铁杆的整个换新汰换，那再来就是平台的部分，我们花一点点的费用来把平台的部分来做相关的整理。当然有一些民众问到说，在平台在整理的过程里面有一棵树，为何要把它做相关的一个去除？那因为这棵树本身已经得到了褐根病，那有可能会危及到其他的树种，所以不得不做这样子的一个处理。那我们也希望说龙凤公园未来也是逐步的，我们有报相关的计划，也逐步把它的环境跟氛围来做相关的提升，那也希望我们民众都能够共同爱护我们这个花莲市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休闲运动公园。那也期许未来能够持续的争取到相关上级的一个费用来做相关的整理，让这个环境能够越来越好，越来越舒适。市长魏家贤表示，针对公园的环境安全，将会再争取经费，希望年底可以完成北侧栏杆的汰旧换新。而公所也会持续对公园的树木疏伐、花木补植等等，带给当地更优质友善的休闲公共空间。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